帮我拷贝一下今天的作业吗？可以呀。那样呢？你被木马攻击了啦！小咪，难道是我刚刚在影音店感染到的吗？有可能哦。而且不止公共场所的电脑会受到感染，就连新的随身碟、个人电脑、个人随身碟都有可能哦。是哦，那要怎么避免呢？很简单啊，只要在插入随身碟过程中按住 Shift 键，不要直接点两下开启磁碟，改由档案总管选取，之后在随身碟内接你 autorun.inf 的资料夹来扰乱病毒的写入，这样就可以有效避免病毒入侵咯。那万一已经遭到木马攻击了怎么办？那就赶快扫毒啊。但是别忘了要定期更新病毒码哦。在做资安防护时别忘了随身防碟。